我这回两母去耍2天哈。班长，你问了我都空气是回去啊？等下我再赶上去随便买点就得行了。买啥子嘛？点儿都不懂得节约。妈，你啥子意思哦？你等到。哎啦，妈想你了，你回来耍2天嘛？燕儿嘞，你好久没回来看妈了哟，你今儿回来吃顿饭嘛？我回来了，我回来了。耶，都回来嗦啊！好，要得，东西放在上面车上。来，都放在这儿来，都放在这儿来。妈，你看金宝了嘛？哎呦我的妈！妈，我先走了哈。慢点哈。要得。妈，今天中午吃啥子好吃的哦？那猪就给你吃哦。我今儿没做饭，你们共和一起吃，我都说你们要一家去吃，共和一起嘛。